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是《踮在你身边》，这是一个C大调4拍子的歌曲啊。这个速度呢是1分钟74拍啊，1分钟74拍。作词作曲啊，这个作者是彭丽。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音嗦。嗦嗦嗦嗦嗦，哎，节奏是1、2、3、4，嗦嗦咪瑞咪瑞瑞哆，哆啦咪瑞瑞哆哆啦啦嗦，爱将咱牵做伙。才会挂念，藏在心底。来，歌词来，歌谱对不起，嗦咪瑞咪瑞瑞哆，停，哆啦咪瑞瑞哆哆啦啦嗦，来。爱将咱牵做伙，才会挂念，藏在心底。咪嗦咪嗦啦嗦嗦啦咪，咪嗦咪嗦啦嗦嗦啦咪。哆咪瑞哆瑞哆啦哆哆瑞咪瑞瑞，来，哆咪瑞哆瑞哆啦哆哆瑞咪瑞瑞瑞咪瑞瑞瑞咪瑞，然后停一下下，然后瑞，好，来，我们唱歌词。一路行来，确实无好过，无一拍哦。一路行来，确实无好过。嘛要感谢天，这幸福的代价，福的啊只有半拍，这幸福的代价，你我拉嗦儿，拉嗦瑞咪瑞瑞咪哆，拉嗦。拉嗦瑞咪瑞瑞咪哆，这个一样是瑞咪瑞瑞咪瑞哆啊，这个但是这个瑞咪瑞半拍半拍，这个瑞咪瑞只有半拍，它速度要更快哈。你我拢有同款的梦，同款的啊，你我拢有同款的梦。哆啦瑞咪瑞咪瑞瑞哆瑞2、3，哆啦瑞咪瑞咪瑞瑞哆瑞2、3，我会陪你行每一个秋冬，我会陪你行每一个秋冬2、3。咪嗦咪嗦咪啦嗦啦咪，咪嗦咪嗦咪啦嗦啦咪，一路行来唔通越头梦，一路行来唔通越头梦。瑞咪啦瑞咪啦瑞短咪长。瑞咪啦，哆啦嗦啦，瑞咪瑞啦哆，再一次，瑞咪啦，哆啦嗦啦，瑞咪瑞啦哆2、3，明仔载才会闻到花蕊的清香。明仔载才会闻到花蕊的清香2、3，停。停停，我们唱到这里 A 段跟 A plan 都唱完了，接下去就 B 段就副歌了哈。来，我们来哆瑞咪嗦咪，哆啦嗦咪嗦，哆瑞咪嗦咪，哆啦嗦咪嗦。常常呢有同学在这里呢忘记了就唱唔敢看你，不是哦，这是看你啊。
不甘看你受风雨淋，不甘看你受风雨淋。嗦咪啦啦，咪啦嗦啦瑞瑞，嗦咪啦啦，咪啦嗦啦瑞瑞。我甘愿为你受苦痛，我甘愿为你受苦痛。这首歌呢，因为比较长哈，这个乐谱比较长，所以我们还会有下一页啊。先提醒大家一下，下一页这也有一句跟这个很像，但是它是为你受苦痛啊，它没有瑞瑞，它只有瑞啊。为你受苦痛啊，这里呢，这里不是哦，为你受苦痛。好，我们从我甘愿来，1、2、3。我甘愿为你受苦痛，瑞嗦咪瑞咪嗦，咪嗦啦哆啦，瑞嗦咪瑞咪嗦，咪嗦啦哆啦。踮你的身边，予你温暖。踮你的身边，予你温暖。来，同学念一下温，嘴巴尖尖的、小小的，对不对？对，那乱呢？所以我要大家哈，温啊，念完的时候，念这个乱的时候，嘴型由小到你的最大啊，就是要把嘴巴张大。我们借着把外观的嘴型张大的同时，把里面内部的肌肉也打开，让声音啊从头腔上去啊，不要集中在喉咙这里，这样子高音就不美了哈。来，我们从这里来，踮你的身边，予你温暖，张大张大，予你从这里来，踮你的身边，予你温暖，啦嗦啦。暂停一下，乱溜打开不？有吼，要打开，打开才会漂亮啊！啦嗦啦，拉嗦哈。半拍，我常常这里会唱错呢吼，所以哈，不知道同学会不会跟我一样，所以特别提醒大家，这是我。这是我，哎呀，均等的哈，这是我，不是这是我，不是没有附点，这是我，啦哆啦咪嗦，啦嗦啦，啦哆啦咪嗦，这是我一生的愿望。这是我一生的愿望，哆来咪嗦咪，哆啦嗦咪嗦，哆来咪嗦咪，哆啦嗦咪嗦。这一句跟上面一样，有没有？来，我们再唱。不甘看你受风雨淋，不甘看你受风雨淋。来，后面这一句呢？我甘愿为你受苦痛。我刚刚说过，我们下一页痛要唱在这里，有没有啊？无苦痛没有这个对不对啊？因为要换页，我先这里跟大家唱一下，来，我甘愿为你受苦，请把这个痛唱在这里哈。我甘愿为你受苦痛，搁一摆来。我甘愿为你受苦痛，搁一摆来，3。我甘愿为你受苦痛，2。瑞嗦咪瑞咪嗦，咪咪瑞哆哆哆啦。瑞嗦咪瑞咪嗦，咪咪瑞哆哆哆啦。来，我们唱这个来。我们从这里那个我甘愿好了哈，我甘愿为你受苦痛来，1、2、3。
我甘愿为你受苦痛儿，踮你的身边，今嘛到永远。哎，搁一摆来，我甘愿来，1、2、3。我甘愿为你受苦痛，哎，这是上面那个受苦痛的，所以两个请不要搞混。我甘愿为你受苦痛，2、3，踮你的身边，今嘛到永远。咪瑞咪啦瑞咪瑞啦瑞啦哆，来这里咪瑞哆瑞咪瑞咪瑞咪啦瑞咪瑞咪瑞咪咪瑞啦咪瑞咪啦，这个啦这里还有一个1/4拍咪瑞咪啦瑞咪瑞啦瑞啦哆。你辛苦的双手，你辛苦的双手，稍微长一点点。你辛苦的双手，有我来牵。1、2、3、4、5、6、7、8，2、2、3、4、5、6、7，这里要间奏7小节，然后呢，1、2、3。力要接哪里？接前面。你我拢有同款的梦，我会陪你行。这是第2次。我们第1次呢，从刚这个矮开始唱到最后面，有没有？然后7个小节，有没有？然后又1、2、3，然后就这边然后就这边哩挂所以这里7个小节间奏，然后这1、2、3，然后就哩挂。来，我们那这就是第2遍，我们唱第2遍哩挂来。你我拢有同款的梦，我会陪你行每一个秋冬。2、3，一路行来，唔通越头梦。我这里弄错了，来，唔通越头梦，一路行来，唔通越头梦。明仔载才会闻到花蕊的清香。2、3，停。唔甘看你受风雨淋，我甘愿为你受苦痛，踮你的身边，予你温暖。这是我一生的愿望，唔甘看你受风雨淋，我甘愿为你受苦痛，踮你的身边，今嘛到永远。你辛苦的双手，有我来牵。2、3、4，然后接这里我们这个2呢这个1的第1次的时候唱这里1，然后接这边，然后接这里，然后间奏7小节，然后1、2、3就接第2遍，对不对？那第2遍的时候呢，你辛苦的双手，有我来牵。2、3、4，请跳这里1、2。踮你的身边，今嘛到永远。你辛苦的双手，有我来。跟上面不一样上面是我是有我来牵这里是有我来牵不一样这是不一样的地方。本来这里是我是1拍，有没有有我有没有？这里这里有我来牵这是来牵的下1小节，这里不是有我来牵，这是有我来牵第2次呢有我来牵。2、
2、3啊，这首歌呢到这里就结束了哈。这个店仔立新兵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这首歌因为比较长哦，我们还会有第2集，请拭目以待。我们下次再见，拜拜。